好嘞，走走走。那么我的朋友是哪里的？西班牙电视台的摄制队在穿越这些北京大大小小胡同之后，终于就来到天安门广场。非暴力的和平的反抗方式，在这里他们拍到参加绝食的刘晓波，为了表示要非暴力，想将一支收藏在学生里面的枪打烂。凌晨四点，广场灯光全部熄灭，解放军开始进驻广场。全体市民和全体同学，不要再烧垃圾，不要再烧垃圾，不要再加强广场的混乱。二十分钟之后，广场再次开灯。今年不给学恢复学习，现在清场。我们呼吁同学们的呼吁。请同学们立即撤离天安门广场，戒严部队指挥部谢绝指令。同学们，戒严部队指挥部指令在清场。我们同意同学们的呼吁，请同学们立即撤离天安门广场，戒严部队指挥部调阅秩序。请大家注意，我是自然天气之一的高清，在这里我们已经在下了班的。在很短的时间之内，解放军成功进驻人民英雄纪念碑，学生开始撤退。这个时候大约是凌晨四点四十五分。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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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哭。从来就没有什么救世主，也不到世界皇帝，有当的人民的他太疲劳了，还在帐篷里酣睡的时候，坦克已经把他们点成了肉饼。说同学死了200多，也有人讲整个广场已经死了4000多，具体的数字到现在我也不知道。很多人说广场上曾经有这个2000人被打死，或者是几百人被打死。在广场上有坦克这个碾压这个学生的这个撤退的人群等等。那么我必须强调这件事情我没有看见，那么我不知道别人在哪里看见的，我是6:30还在广场上，我一点都没有看见。我一直在想说，我们是不是需要用谎言去打击那些说谎的敌人？难道事实还不够有力吗？那么如果我们真的是用了谎言去打击说谎的敌人，那只不过是满足了我们一时这个泄恨发泄的这个需要而已。那么这个事情是很危险的事情，因为也许你的谎言会先被揭穿，那么之后的话你再也没有力气去打击你的敌人了。一时法西斯丧心病狂的镇压的时候，那么一个真正的人民的民主的共和国也就要诞生了。民主存亡，最后的关头已经到来了，同胞们觉醒起来吧，打倒法西斯，打倒军人统治，人民必胜。当时呢，我在秦城监狱的时候，我看到了提审人员把那张报纸给我拿来了，我看到了德建在家里，是吧，从澳大利亚使馆出来之后在家里接受的人民日报记者的采访。我当时想呢，就是说德建当时的那种举动，这个当时那种举动在当时的那种条件下，德建说的，他所说的都是事实，他没有一句撒谎。这一点呢，我觉得德建实在是对得起自己的良知，而且他是对历史负责。但是在那样的一种情况下，德建出来说这个，对德建的影响肯定不好。因为当时跑出去很多人就说天安门广场血流成河呀，等等等等，这些吧，反正说了很多骇人听闻的不着边际的话。而在那种情况下呢，北京确实开枪了，而全世界呢当时都在相信是血染天安门了，血染北京城了。在这种情况下呢，德建说出来这种情况下，特别是他从澳大利亚使馆出来接受采访，别人肯定认为说好像是德建跟政府之间有什么交易可做。外边对他的那些误解，那些我觉得都很没有道理。我总觉得中国人在这方面有些很不好的东西，就对人太缺少宽容。而且我觉得这事情根本就不是一个是不是宽容的问题啊！我觉得德建做的完全没有错，一点错都没有。如果说有错的话呢，也只是就是也可能就是，我想这个政府的这个手里的这个，他们所掌握的新闻媒介，利用他的这些讲话做了一些文章。另外，我当时想呢，我觉得德建犯了一个策略性的错误。他不应该先这个采访啊，即使要是采访，不应该先接受人民日报记者的采访，他要先接受一个外国电视台记者的采访。他这段话呢，先在外国去放，在国外通过国外的新闻媒介放呢，可能可信度就更高一点，对德建本身的伤害呢，就不会像人民日报的采访那么大。但是这个东西，这打在什么地方打死人，在什么时间打死人，这个根本无关宏旨，
对，这争论没有重要的是人死。我们说没有，我们说在这个局部的这个范围之内，就是广场的这个隔离栅栏之内，啊，就这个方块之内啊，在四点钟啊，就是开始清场，一直到清场完毕，这过程当中我们没有看见达斯，这是我们完整的我们的啊，当时我们看见的千真万确的情况。这不等于说在六四事件当中没打死人，那完全是两回事。我们四个当时在场的人都面对电视观众讲了，尽管我们之间根本都不知道，说德建那么早他出来说这个事情的真相，如果说应该由他来负责，就说如果这个事情造成了一些不好的结果的话，当然我到现在我也不明白造成了什么不好的结果，假定有的话，我觉得恐怕应该由我来承担这个责任。因为是最早是我在关在里边的时候，就在七月份的时候，那时候由于我非常担心小波的那个情况，那我非常担心那他会受到非常残酷的对待，所以七月份的时候我想来想去，我绞尽脑汁就想出这么一个办法，我主动的建议由我们出来澄清这个事情的真相，交换的条件就是说对小波免于，我当时是这么讲，就对我们四个人，尤其是特别是对刘小波免于追究，这是我主动提出来的。也许我主动提这个事情启发了这个有关部门，结果就让他们组织了这么个行动。在当时那种情况下讲其他的什么办法都没有用，只有这一点，就是说我们最后组织了这次广场的和平撤离。那么这次事情不管从什么角度上来说也就是说不管是你站在哪一种政治立场上你都得承认这件事情是好事，确实对改善我的处境确实起了作用。因为在我的那个判决书上，最后就是释放我的理由免于刑事处分的一个最主要的理由，就是说我在天安门广场当时跟他们组织学生撤离有重大的一种表现。不用去开追悼会，我的意思是，不用太多的、过多的去追究那些好坏、功过、是非，不需要。